是真相信你会心痛了，这你都信？七千烛火只供一人，相思入骨，药石无一。小兄，这又哭了？好像不是。在梦里，你们错失情缘，害他流了许多眼泪；而这梦外呢，你们本该圆满，却又惹他流了太多眼泪。小娘子可是倾慕于他？没有啊。嗨，我是过来人，小娘子你不必遮掩。你为他流过泪吗？没有。那你为他心疼过吗？我不疼，他疼。哎，那你告诉我，他到底为什么让我来这儿？消除你们的姻缘。我和他姻缘？他想多了吧。准确的来说，应该是前缘。孽缘吧。哎，也可以这么说。好吧，那你告诉我该怎么消除。就是你若能对他死心便可。不行。哎，你不说没动过心吗？我是没动心，但我不能死心。除非他就是我爹爹，那我自然和他再无瓜葛。原来如此，你们还有这层联系。哎，喝茶喝茶喝茶啊。我是真相信你会心痛了，这你都信？梦中情缘刻骨，日后孽缘牵绊，若不解此孽缘，恕我无能为力。什么孽缘呀？因他父亲而起的孽缘，若是此事不能得到妥善解决，怕是你这一辈子都在泪水中度过了。人嘛，只要得偿所愿，执念便也弱了，到时候没准就好了。没准就好了，那就是说来说去还是要靠我们自己呗。那这钱是不是也该退啊？哎呦，你这人庸俗。哎，我你们自己解决问题还不得靠我指点迷津啊？我哎，小郎君，做人呐不要太计较。